这次美国彻底颜面扫地。12月18日，美国以保护红海航道为名，宣布组建多国海军部队，原以为能像往常一样登高一呼，英者云集，结果却惨遭多国轮番羞辱。美国对联合海上力量39个成员国发出了请求，但最终参与者却寥寥无几。其中表现最令人大跌眼镜的是多年来一向为美国马首是瞻的澳大利亚，这次公开唱起了反调，表示绝对不会派遣军舰。澳大利亚副总理兼国防部长马尔斯说得很干脆，我们不会派一艘军舰或一架飞机。马尔斯表示，我们需要明确我们的战略重点，而我们的战略重点是我们所在的地区，印度洋东北部、南海、东海和太平洋。一句话，我很忙，别烦我，人心散了，队伍不好带。眼见曾经的走狗丝毫不给自己面子，美国一时之间很是意难平。一名美国官员发声谴责称，澳大利亚不能假装全球问题不需要全球解决方案，说得冠冕堂皇，实则潜台词是，你小子翅膀硬了是不是，我不要面子的吗？面对指责，澳大利亚虽然清楚对方已然是种种枯骨，明日黄花，但慑于昔日老大多年累积的余威，还是不得不设法给对方一个台阶。于是21日，马尔斯又对媒体表示，澳方确实将不会派遣舰机参与美国的行动，但会额外增派澳军官兵参与。这话乍一听，感觉还挺客气，算给了老大面子，但细看之下，不禁笑掉大牙，简直就是在搞笑。澳方要增派多少兵力呢？答案是6个人。据媒体报道，澳大利亚国防军在新的一年将再派6人前往巴林，那里是美国领导的联合海上力量总部所在地。目前澳大利亚已在那里驻扎了5人，原本计划明年再派5人，由于这次受到了美国的点名批评，所以澳大一咬牙一跺脚，决定在原有计划的基础上再额外增派6人。也就是说，到2024年加入联合海上力量的澳大利亚国防军多达16人。大哥有难，我不能不管，出动16人大军，大哥尽管用，这哪里是响应大哥号召，这特么分明是在砸场子。不但是砸场子，还把大哥一啤酒瓶闷倒在地，然后上去狠狠踩了2脚，简直就是公开打脸，赤裸裸的羞辱。然而对于澳大的侮辱式表态，美国非但没有恼羞成怒，反而借题发挥，大肆渲染。比如彭博社在报道澳方增派官兵的数字时，就刻意回避了总共才16个人的尴尬局面，反而强行对此点赞叫好，兴高采烈地宣称，澳大利亚将派遣部队的总人数扩大了3倍。好家伙，连这都能强行高潮，这文案背后的小编绝对有销冠潜质，场面够大，就提人数，场面尴尬，就提倍数。除了澳大之外，美国的其他盟友对所谓护航联盟也兴致阑珊。法国表示已在该地区开展行动，但是法国军舰将继续由法国指挥，潜台词是美国少对哥指手画脚，这态度很法国，骨子里不甩美国，颇有待高了一峰。意大利国防部表示，意大利在红海展开的护航行动是原定计划的一部分，与美国主导的联盟无关。正所谓春江水暖鸭先知，美国够不够硬，意大利很清楚。西班牙表示，只参加北约领导或欧盟协调的护航行动，不会单方面参与美国主导的行动。玩斗牛的人果然是有脾气的。此外，荷兰、挪威等多国更是表示将派人不派船，这态度就好比一群即将准备跳槽的人在领导讲完话的时候强忍着恶心最后一次鼓掌。如果说上面这几位是在美国讲话之后好歹还勉强贡献了一点稀稀拉拉的掌声，那么剩下的人则是连装都懒得再装了。截至目前，没有任何红海沿岸的国家宣布参与美国的这项计划，终于走到了这一步，树倒猢狲散，那么距离墙倒众人推还会远吗？显然美国的话语权正急剧衰退，而中国的影响力却在与日俱增。目前中国从3大维度出手，打了一套漂亮的组合拳，一是外交层面重拳出击，
对菲律宾发出明确警告。20日，王毅应约同菲律宾外长马纳罗通电话。据中国外交部网站消息，中方在电话中奉劝菲方不要沿着错误的方向走下去，而应尽快回到正确的道路上来。当务之急是妥善处理和管控好当前海上局势。如果菲方误判形势，一意孤行，甚至与不怀好意的外部势力相互勾连，继续生事生乱，中方必将依法维权，坚决回应。一句话，好自为之，勿谓言之不预也。二是经济层面，未雨绸缪，连续减持美债。据美国财政部国际资本流动报告显示，10月大陆持有美债规模降至7696亿美元，较9月减少85亿美元。至此，中国已经连续7个月减持美债，持仓模也创下2009年5月以来的新低。同时，中俄之间的贸易结算也已经完全摆脱了第三国货币。19日，俄罗斯总理米舒斯金在访华期间表示，中俄关系已处于历史最高水平，并继续蓬勃发展，两国继续扩大本币在相互结算中的比例，今年实际上完全摆脱了使用第三国货币。山雨欲来，未雨绸缪。三是贸易层面，反守为攻，限制稀土技术出口。12月21日，商务部发布了关于公布中国禁止出口限制出口技术目录的公告，在禁止出口部分，稀土的提炼、加工、利用技术列入其中。此举一出，西媒震惊，美媒报道称，作为全球主要稀土供应商的中国，将稀土金属和稀土磁体制造技术列入禁止或限制出口清单，这可能将加大美国和其他西方国家加强战略原材料供应的难度，让西方在这场供应竞争中受到阻碍。虽然这一新规本身并不影响稀土产品的出口，但仍可能会对其他地区的稀土行业发展产生影响。如今中美之间的科技竞赛已是名牌，美国在半导体上对华卡脖子，中国则先后推出了无人机管制与加这出口管制，以及这次的稀土出口限制。此前美国还想狡兔三窟，与稀土资源丰富的蒙古国眉来眼去，想要对中国釜底抽薪。为此，蒙古国总理8月份还专程去了趟美国，就开通直航航线和稀土出口问题与美国副总统哈里斯举行会谈，理想很丰满，但论完计谋，中国才是鼻祖。美国想从一个地处中俄之间的纯内陆国里火中取栗，当真是痴心妄想，昏睡百年，睡狮已醒，东方龙啸，响彻寰宇。随着中国影响力的扩大和全球话语权的增强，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认清现实，调整对华战略。当地时间21日，阿根廷新任总统米莱任命了新一任驻华大使，这一举措距离米莱就任总统还不到15天时间。对此，阿根廷媒体报道称，米莱此举标志着他想要寻求与中国的直接和解。此前，米莱在竞选期间就阿根廷与中国关系的未来发表了引发争议的言论，但在上任后仅三天，米莱的对华态度就发生了180度大转变。他强调阿根廷新政府高度重视阿根廷与中国的关系，将继续奉行一个中国原则，阿方愿进一步促进两国在各领域的交流合作深入发展。米莱是狂人，但不是傻子，究其背后原因，说到底是因为本次巴以冲突彻底暴露了美国的纸老虎本质，毕竟连胡塞武装都搞不定，还当什么所谓的世界警察。2016年中美在南海激烈对峙，最终美航母仓皇顿挫，从此整个东南亚都知道了谁是这片领域的真正强者。同样道理，随着2023年巴以冲突令纸老虎原形毕露，世界将再次做出选择，抛弃绣花枕头，拥抱真的大哥。